欢迎来到我们的评定天下节目。今天我们有三条令人兴奋的新闻要分享。首先， TikTok 在对抗欧盟数字市场法案的首场法律战中失利，这意味着字节跳动将面临更加严格的监管。接下来，中国的三家清洁能源企业将在沙特阿拉伯设立生产工厂，总投资额达到30亿美元，这将极大地推动当地的可再生能源发展。最后，排球国家联赛2024年创下了观众和参与度的新纪录，成为今年最受欢迎的体育赛事之一。请大家继续收看详细内容。彭博社报道， J.D. 万斯被唐纳德·特朗普选为副总统候选人。这位从回忆录作家转型为参议员的人，在多个问题上对中国持非常批评的态度。万斯建议美国军方应放下其他事务，集中精力对付北京，并呼吁对中国进口商品征收广泛的关税，还提出了限制中国进入美国金融系统的立法。他明确表示，我不喜欢中国，我不喜欢中国偷走了很多美国的工作。万斯认为，美国的首要任务应该是防止中国入侵台湾，并指出这种情况将对美国经济造成灾难性的影响，特别是台湾制造的计算机芯片。他还强调，美国没有资源同时应对多个冲突，应该集中精力对付中国。彭博社报道， TikTok 在欧盟对大科技公司的打击中失去了第一次法律挑战。欧盟普通法院裁定， TikTok 母公司字节跳动有限公司足够强大，应该受到数字市场法的约束。该法案旨在禁止最强大的科技公司在市场上采取可能的反竞争行为，适用于在欧盟销售额至少达到75亿欧元或市值达到750亿欧元的平台。字节跳动试图上诉欧盟委员会的决定，认为其不应被纳入该法案的范围，但未能成功。TikTok 在全球范围内受到越来越多的关注和审查。美国总统乔拜登签署了两党立法，旨在禁止其在美国运营，除非其中国母公司放弃控制权。日本时报报道，唐纳德·特朗普选择 J.D. 万斯作为副总统候选人，这表明如果他们当选，美国将更关注中国，对乌克兰的支持可能减少。这对亚洲的美国盟友和伙伴来说是一个混合的信号。39岁的万斯是来自俄亥俄州的新晋参议员，政治经验不多，外交政策经验更少，但他代表了特朗普美国优先立场的强化，同时可能推动对更具侵略性的中国采取更强硬的立场，并支持民主台湾。在宣布成为特朗普的副总统候选人后，万斯在接受采访时迅速强调了任何第二个特朗普政府对白金日益强硬的立场。南华早报报道，2024年排球国家联赛 VNL 创下了观众人数、收视率和社交媒体参与度的新纪录。作为今年最受关注的体育赛事之一， VNL 吸引了全球顶级国家队参赛，并成为中国第二大观看量的体育直播，峰值观众达到2360万人，总观众数达到2.68亿。男子决赛轮的东道主波兰累计观众数为4600万，而女子决赛轮的东道主泰国则达到了3840万人。今年的比赛观众人数比2023年增长了 13%， 比2022年增长了 33%， 在小组赛阶段总观众数达到751000人。上个月在香港举行的比赛中，16场比赛吸引了109430名观众，而中国队在6月15日和16日对阵土耳其和波兰的比赛更是在满座的观众面前进行。 VNL 还扩大了其社交媒体的影响力，自5月开赛以来，排球官网上共获得了2330万次互动和 1.27 亿次浏览量。排球世界 CEO 芬恩泰勒表示，这些令人瞩目的数据凸显了 VNL 的全球吸引力以及排球作为国际顶级运动的日益普及。南华早报报道，三家中国清洁能源制造商将在沙特阿拉伯建立生产工厂，以应对美欧贸易壁垒和国内激烈竞争，同时扩大其全球影响力。沙特阿拉伯公共投资基金 PIF 宣布，将与全球最大的太阳能电池板和太阳能硅片生产商金科能源和 TCL 中环，以及风力涡轮机制造商远景能源在中东国家成立合资企业。
PIF 副总裁兼中东和北非地区投资负责人亚兹德·阿尔胡米德表示，这些项目将使沙特阿拉伯成为全球可再生技术出口中心。金科能源将投资 9.85 亿美元建设年产10吉瓦高效太阳能电池和太阳能电池板的工厂。TCL 中环将投资 20.8 亿美元建设年产20吉瓦光伏硅锭和硅片的工厂。远景能源将与 PIF 和 Vision Industries 合作生产和组装风力涡轮机组件，年发电能力预计为4吉瓦。此次合作代表了中国清洁能源开发商全球化战略的又一重要里程碑，尤其是在中美贸易摩擦和欧盟反补贴调查加剧的背景下。瑞士银行 UBS 预测，到2030年，中国与中东之间的能源相关贸易将每年增加4230亿美元，其中可再生能源和石化产品分别占770亿美元和3250亿美元。日本时报报道，野村控股正在重组其亚洲投资银行团队，并在中国和香港的交易低迷背景下裁员以削减成本。亚洲、日本除外，投资银行业务负责人关伯德在担任该职位两年多后将离职，由东南亚业务负责人纳瓦蒂接替。此次管理层变动伴随着一轮新的裁员，本周将涉及大约10名银行家，其中包括亚洲、日本除外股本资本市场负责人崔约翰逊和亚洲、日本除外企业融资负责人陈马塞拉。野村控股此举旨在应对当前的市场挑战，优化其运营成本，同时调整其在亚洲的业务布局。南华早报报道，中国可能会搁置制定统一的人工智能立法的努力，原因是行业和学术界之间存在相当大的分歧。上海交通大学公共法教授郑格表示，目前中国可能计划放弃起草这样的法律，主要是因为意见分歧过大，而且技术发展太快，尚未成熟。郑格在北京的孔子与亚里士多德研讨会上表示，尽管中国已经提交了统一法律的草案，但进展仍然缓慢。相反，预计将推出行业或领域特定的规定。欧洲联盟在三月份推出了全球首个人工智能立法后，中国也在讨论类似的举措。北京将人工智能置于经济转型和高科技自立的核心位置，但立法过程中的分歧依旧显著。中国可能会采取比欧盟和美国更平衡的立法方法，以促进人工智能的发展，同时避免大规模负面影响。环球邮报的读者来信栏目中，有读者呼吁停止预测唐纳德·特朗普将重返白宫，强调应更多关注他的不当行为、腐败和犯罪。读者玛丽安·弗里曼指出，特朗普的行为被党派法官洗白，媒体应警醒公众。另一位读者彼得·汉布利则希望下一篇关于美国政治的文章能在11月6日选举结果揭晓后发表，以避免无谓的争论。还有读者吉姆·宝林认为，加拿大应在数字服务税问题上表现出更多的骨气，不应屈服于美国的威胁。其他读者则讨论了碳捕捉的有效性和加拿大住房危机的严峻性，认为应将资源投入太阳能发电，而非碳捕捉设施。读者还讨论了基础教育的重要性，认为有效的教育应包括创造力、批判性思维和解决问题的能力，而不仅仅是信息的传递。南华早报报道，香港消费者委员会在一项瓶装水研究后引发了大陆企业的强烈反应，立法者敦促消费者委员会提高其调查结果的准确性。立法者姜玉欢在电台节目中表示，委员会应以事实为基础的术语来呈现测试产品，而不是简单的将其列为好或坏。他指出，这次事件显示出公共报告方式有改进的空间，特别是在涉及到受影响企业的少数股东时。另一位立法者张新宇也在社交媒体上表示，报告不够严谨，委员会应澄清并提供更多信息。大陆最大的瓶装水生产商农夫山泉对报告进行了强烈谴责，称其极不科学和不负责任，并要求道歉。另一品牌甘甜也发表声明，反对报告的误解和误导测试结果。Telegraph 报道，
乌克兰的无人机攻击深入俄罗斯境内，迫使莫斯科加强了对普京在圣彼得堡外宫殿的防御。卫星图像显示，至少有七套 Panther-E 中程防空系统被部署在普京位于瓦尔代湖畔的广阔森林庄园周围。据美国智库战争研究所 ISW 称，乌克兰对俄罗斯空军基地的持续无人机袭击，迫使莫斯科的军事指挥部优先考虑有限的防空资源，以保护其认为的高价值目标。然而，分析人士警告称，这种静态防御可能无效，因为乌克兰无人机仍然可以绕过防空系统，从未覆盖的方向进行攻击。前俄罗斯总统德米特里·梅德维杰夫警告称，乌克兰加入北约将被视为对莫斯科的宣战，并且该联盟正处于将地球碎片化的危险边缘。梅德维杰夫表示，乌克兰的成员资格不仅仅是对莫斯科安全的直接威胁，而是本质上是一种宣战。北约领导人在上周的峰会上承诺支持乌克兰走上不可逆转的全面欧大西洋一体化道路，包括北约成员资格，但未明确何时实现这一目标。根据彭博社报道，俄罗斯和乌克兰将在阿联酋的调解下，于周三交换180名战俘，美方计划释放90名战俘，这将是今年由海湾国家促成的第6次交换。上周，乌克兰人权专员德米特罗·卢比涅茨表示，在阿联酋的帮助下，政府计划很快进行一次大规模战俘交换。此外，中俄两国在南海启动了实弹海军演习，继续在面对美国制裁的情况下加强军事联系。俄国防部称，联合海军演习海上合作2024的开幕式在中国湛江港举行，随后将进行为期3天的演习。期间，俄太平洋舰队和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的舰艇将进行联合防空、反潜演习和炮火射击。解放军南部战区的王广正表示，中俄联合巡逻促进了两国在多个方向和领域的深化和务实合作，有效提升了双方共同应对海上安全威胁的能力。我们将为您带来乌克兰战争的最新动态。谢谢您的收看。上面播报的内容是六度团队推荐的全球专业媒体、智库、政府机构和行业专家的最新报道、分析简报，更详细的内容，请大家去这些媒体、智库的网站阅读。这些内容并不一定反映六度简报的立场，亦不能作为任何决策的建议。六度团队由专业媒体人、学者、科学家组成的独立新型媒体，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专业要求订阅各种简报，网址是6dubrief.com。您在世界任何地方都可以通过电邮收到六度简报。